新北市政府最新一集的侯森返校日节目中，市长侯友宜到女中进行实习家庭课程，除了与同学们一同准备晚餐之外，也准备圣诞城限量款纪念品与同学交换礼物。侯友宜说，这样的课程最重要的是彼此的互动与相处，也感叹自己过去求学时期没有这样的体验。不是只有煮饭洗碗炒菜，最主要是让你觉得我们的同学之间互动，可以这么样像家人一样亲密的关系，那是一辈子不能忘。市长没有那个机会，我们才有这样的机会。那我好羡慕你们，我好羡慕你进母女中有这样的机会。实习家庭课是让同学们透过四天三夜的家庭同居生活，学习料理三餐、财务管理和团队合作的能力。而被同学们问到平时在家都做什么家事时，侯友宜笑说，因为料理能力没有太太好，所以都负责洗碗。因为我煮菜的功夫没有太太好，也没有小孩子的好，所以我大部分负责的工作都是洗碗。啊，所以是大家你看我洗碗就知道我是专业的，很讲究。这个大家分工合作嘛，这是一个家庭，就是一个团结合作，把事情做好。新北市新闻局表示，希望透过侯森返校日这一系列的节目，让民众更了解各高中职特色社团及课程，同时也让市长直接与学校的老师和同学们交流互动，了解师生们的真实心声。